它前面太高了，看不见。刚才差点好多车都撞了。左转进入北环路。现在我跟主驾奔咱们中国的最东城市抚远前进。然后我说主驾这走什么路啊？主驾说，无名路。上面写的。我跟错了。无名路，哇塞，给大家看啊！因为我们时间充裕嘛，肯定能走国道。天哪！走国道，但是哇！天哪！走国道，我们就主驾还是选择了走国道哈，就没走高速。我们就感叹，就是东北这边，我们现在是在黑龙江是吧？对，真是辽阔啊，真是太辽阔了。我们上一次有这种感觉还是在新疆，主要是有的时候它那个旁边都有电线，不太好给大家拍，你知道吗？所以大家得自己开车过来感受。看到处是玉米田，对，哎呦，太颠了！你看前面又有一个 Windows 开机画面。我们昨天就是好多，太漂亮了，就是有的时候拿出手机吧，那景儿一下就过去了。虽然这不是我们规划内的路线，但是自驾嘛，自驾不就是随时遇见惊喜和意外吗？这我都不敢喝水，虽然这是带盖的，但是哇塞，晃得太严重了，这也。我们看那个大货车，他们都得擦边走。我都害怕它倒在咱们那。倒了不至于。我们刚才那个有一大坑，这车明显倾斜。哇塞！I miss the days when life was so simple. Felt like the glass was always helpful. Where did that go? And every second with you was so special. Back when we didn't fear the unknowns. But that was long ago. Who can say where the past will go? For less of us guess, but they just don't know. Maybe that's why we had our heads in the clouds. Thought we had it all figured out. Planning to fly away to escape everything underground. Like a plane in space, we slowly drifted away. And every plan that we made and dream that we changed are just memories now. They're just memories now. 主驾那边太辽阔了。记得我分分。哎呦，往那个抚远方向开吧，这是高速哈，就很多服务区啊，大家也注意一点，它基本上都是废弃的。从哪儿能看到加油站？没有那个加油枪，什么都没有，就一个壳。然后那边都封着。我跟主驾说这速度能上吗？主驾说能啊，这不开着呢吗？我跟你说，这要是晚上，我可不敢进去。什么哇塞！他这估计以后修修，可能还会开。这感觉有点像新疆的那劲儿。对，哪服务区都关着哈。擦擦车，太脏了，前面全是小虫子。我们现在离那个中国最东抚远还有200多公里。然后东极阁是专门看日落的，东极广场看日出的，
还有一个全国最大的淡水鱼市。我们现在估计也只能在路上看日落了，是吧，主家？我们把窗户稍微有点冷，现在外边多少度？18度。18度。我们还有160多公里到中国的最东城市抚远。看那边是不是很好看，各位？大家看，我们找了一个地方可以停车，我给大家拍。哇塞，太漂亮了！哇塞，现在是5点半吧，还有100多公里到中国的抚远。好漂亮，好漂亮。West Virginia, Blue Ridge Mountain, Shenandoah River. Life is older, older than the trees, younger than the mountains, and growing like a weed. Country road, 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 West Virginia, Mountain Mama, take me home. Country roads, all my memories gather around her. Miner's lady, stranger to the water, dark and dusty, painted on the sky. Misty taste of moonshine, teardrops in my eyes. Country roads, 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 West Virginia, Mountain Mama, take me home. Country roads. 我们在晚上6点20，窗户太脏了。我们到达了中国的东极抚远市。哎呦，这是什么呀？前方红绿灯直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什么东方什么玩意儿？东方第一市吧，这算是抚远市区了。刚才巨黑，现在算是进到市区里了。看见2个摩托车了吗？金币，北京骑过来。北京骑过来，真牛，太牛了！北京骑过来的，中国最东城市抚远。哎呦，我跟大家说啊，抚远这边啊也没有，就是没有什么特别好的酒店，就豪华这一栏都是空的，只有舒适型跟经济型，基本上看这个了，腻了，看见了，基本上都是宾馆。我已经订了这儿最好的，因为我对住宿、卫生啊什么的，我真的还是挺讲究的。所以你看这儿，不是你刚才看逆行那自行车了，我看着你了，不管，直接奔着你来。这儿，主家说你订的什么酒店呀？我说来。主家说什么名儿？告诉我，别来。我说名字就叫来，对，就这儿。哎呀，没办法，这已经是最好的了。导航结束。这是加气儿的加油的，这是？不知道。中国加油站，哎，这是加个油吧。我们到了。说这个酒店最大特点就停车场地下地上，特别充足。我先找地上。行，地上找了一个地儿，我们拿行李进去看怎么样。我们进来了，给大家拍一下啊。酒店，看，这是这里抚远最贵不是最好的酒店了。它普通房才100多块钱一宿。然后这是我订的豪华房，就这里边最贵的，300块钱一宿。然后主家说没有小沙发了，我说这个这应该是放行李的。这也没个灯，这是最亮的灯了。这是最亮的灯。我跟你说啊，这也就我住一宿不行，就我不知道大家啊，就是如果我要住的不舒服，我宁愿在城市我就少待1天。所以我一直跟主驾说，我们俩一直说，其实我们俩最适合房车了。你房车再怎么着，就相当于是自己的家，我怎么住怎么舒服。
就住的不舒服，就真的不行。然后这下边，我们刚才加油那个，这离哪儿近啊？这算是福远最好的酒店了。然后它离有 WiFi， 有，它离那个东极广场很近，都不行。还有鱼市，福远这边宾馆特别多，招待所特别多，对。然后这边酒店基本上都是100多块钱一宿，200多块钱一宿，它豪华倒不是说设备多豪华，这豪华间就是空间上，大，就这样。这边算是福远比较市中心的位置了。晚上现在是几点？快9点了是吧？8点半。暑假说这路灯还挺亮，我这路灯那肯定就是亮呀。对。走。昨天晚上这是下雨了呀，还挺凉。今天外边17度。我们现在去离我们也就1公里那个福远口岸，在福绿灯路口左转进入泰山街，即将变灯，请起。这就是那个福远口岸，各位，我们就不能走太近了。福远口岸那面，就是俄罗斯的哈巴罗夫什么啊？我从地图上看，哈巴罗夫斯科吧，然后每天早上起来，应该有5点到5点半有一个船，大家可以坐，每天就1班可以到那边。然后现在电子签能不能从这儿走，大家需要自己去查，应该是只能是提前4天吧，办俄罗斯签证。然后这边有个指示牌，然后东基格再往前4公里，东基格就是看日落的，各位，然后那边大利加湖西山公园，然后车可以停在那附近口岸那儿，然后从这儿，停片儿，对，从这儿可以上去。我们远望一下，刚才在地图上再次看了一下哈巴罗夫斯克，对面是俄罗斯的，哇，东方第一港。东方第一港，中国福远。还有人在那钓鱼呢。那大叔可以啊，我立了3个鱼竿，他在那一个人，哇塞，忙得过来吗？来吧，给大家走一圈。反正我看攻略上，很多人就是通过福远口岸到俄罗斯那边。然后玩个3天4天，先坐那个船，早上起来5点就1班，还是5点半，哈巴罗夫斯克，然后再从哈巴罗夫斯克再坐火车，还得坐好几个小时才能再往俄罗斯里边走。这个自己选吧，应该就是那边，地图上显示。对面有艘船，还没插国旗。这边就是咱们中国土地，它这边福远这边这个步道修的还挺好，住在附近，在这儿锻炼身体。行啊，咱们又打卡一个主家边境城市。对，这是第一次远望，虽然应该看不出什么来，对，反正是对面是俄罗斯，是吗？所以咱们经过了哪些边境？芒市那个是什么？缅甸，然后东兴是越南，然后丹东那个是朝鲜，然后这个是俄罗斯。耶，走，行，这边绿化还是挺好的，要是不下雨不冷就挺好。我们走了，这边肯定也不能那个无人机的啊，各位，走了，我们等到自驾再往俄罗斯走了。取车。
所以我跟主驾来到抚远，说实话，其实就是来中国的最东城市打个卡。我在地图上，主驾昨天我在地图上我还截了一下屏呢，就真的是中国最东。如果说位置啊，跟大家那个分享一下，如果说具体的位置最东，应该是抚远的东极广场，离这儿还有32.5公里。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现在目前查显示那边封路了，对，所以我们就先不去了。但其实基本上我们已经到了中国的最东的城市。在那个抚远口岸对面，大家看了吗？就这个抚远港到哈巴罗夫斯克港，这个船票早上起来5点还是5点半，每天就1班，各位。他们说现在从俄罗斯买回中国的票不一定每天都有，但这儿每天都有。目前，带好护照。